我现在要下地窖啊！看我这个地窖，小的时候总钻这个地窖，长大了啊，三十好几了，现在还要下地窖。看你小的时候捉迷藏的地窖，这里边藏着老多好吃的。现在让我来下去。哦，这里边老丰富了。下地窖，大白菜。这是纯绿色的水果，大苹果，然后还有大白菜、芹菜，放的芹菜，这个是自己家地里边的大萝卜，然后这边还是大苹果，看这有什么宝藏，这是地瓜，这是自己家产的大地瓜，它现在是井底之蛙。哎呦，这我二奶种的大公鸡，看看，哇，看这大公鸡，过年的时候吃自己种的大公鸡。老树长新芽，院里口又开花，半生存了好多花，藏进了满头白发，时间都去哪儿了，还没好好感受年轻就